回来了，我跟你说，今天收获不错哟，宝宝，你看，哟，真的耶！明天早上杀只鸡，好不好？好的。哎呀，今天太黑了，抓不到鸡了，不然今天晚上抓一只，因为今天我涮了十几条，需要杀只鸡补一下，补一下，补一下，真的还可以今天。嗯。哎呀，我不摸你，我手上脏死了，我洗澡去了。嗯，现在我们还杀了鸡，就是用从军炖鸡。终于把我妈那个老母鸡给对上了。妈妈，这次这个从军还是很大一朵的哦，这次也多一点多，比之前的多很多。终于可以杀鸡吃了呀，我都想了你那只鸡想了好久了，每次都瞄着我的鸡，终于可以杀鸡吃了，又是一只乌鸡哦，我们家的鸡还是挺多的，不然都不够我们吃，是不是？鸡腿砍好，宝宝就可以吃鸡腿了，是不是？妈，你给我砍了个鸡腿，对不对？你肯定不是砍给宝宝吃的，肯定是砍给我吃的，对不对？砍给宝宝吃的。哈哈，宝宝还吃不下，给我吃的。你吃吗？哟，吃一个。哎，宝宝，你自己坐起来了，你们看到自己坐起来。大哥，你还是躺着吧，你不要坐着，这样不行的。躺着，躺着，躺着，躺着。你看，你看，他不想躺着。啊，他自己用这只手撑着，搞名堂哦。躺着，宝贝，不能这样坐着的，你孩子你还小，不能这样。你看，你看。又起来了，啊啊啊！起来了，哎呀，不是，这个自己家养的鸡就是香啊。宝宝在流口水喽。行了，不能了，把裙子放到这的。可以闻哈鸡，我这边说军中我死的，如果你跟我是掐的，我是掐没意思，自己没掐。妈妈，你在偷吃，被我抓到了。我说尝一下盐，尝一下盐，他都激动的说话都说不清楚了。我尝一下盐呢，要不要我帮你尝一下盐？不要。你们看，小胖也在偷吃，我也想偷吃了，太香了，实在是，实在是太香了。小胖，你是肠炎吗？他还跑了。妈妈，你这个碗都装不下嘞。太多了，看，妈妈，我来帮你尝个盐啊。哼，我替你尝盐。嗯，太好吃了，真的是尝盐。
你们想不想吃？简直太美味了！我要吃鸡腿。我妈特意给我砍的鸡腿。嗯，太好吃了！我还吃个菌子。今天又去采啊？好。今天再多采一点来啊。好。我又杀老母鸡啊。那我们家的鸡都给我吃完了。